大家好，又是我史蒂芬。我们现在聊一下手枪 Glock 的 Moss 系列。啊，你们在拍片啊？是在录影啦，你走开啦！哎呦，那坐在上面以为很帅哦。本节目一样由 TBRM 赞助播出。尽管我们今天温度来到了10几20度，但我们 TBRM 的瓦斯呢，还是一样保持非常高效的一个效能。DB 弹也从来没有卡过弹，所以他们家的产品真的是非常的棒的。听说他们接下来会出奇怪的相关商品哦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那首先我们就来讲马瑞的 G17。那这次的话，我买的是一个二手的。那买的是它就是秦枪主已经帮我改好了 RWA 的 Agency Arms RMA Cut。那这个滑套它是已经绝版了，所以它是再找不到，所以它算是一个蛮稀有的东西。那我自己买来之后呢，它原厂是有带一个 Agency Arms 的没有螺牙的标准枪管。那我是又换了一个带螺牙版本的枪管。然后值得注意是它中间这里是一个镂空的，它蛮特别，其实看得到里面的内管。对，然后再来的话，它这个的话还有一个增高的准座，它这是 Trashcon 的 Night Size， 就是带有穿气的，有带夜光的版本。然后当然呢，我们不可或缺的就是一个 IMR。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我还有一个 X300V， 它整体的长度搭配我们的带螺牙枪管，可以说是一个非常协调的造型。因为我个人是非常喜欢 Agency Arms 他们家的一个整体的设计，所以这次我算是找了蛮久才找到这支二手的。那大家也知道，马瑞做的东西真的算是下场用非常的实用。那整体呢，你空拉的一个操作感也算是蛮不错的。但就是在操作的时候，它的后坐力啊什么的，没有像是 VFC 或是其他家的产品这么的把玩性这么的高，暴力啊，等等啊。对，因为我就是一个很喜欢暴力的东西的人。对啊，这个东西就是对我来说就很像玩具，所以收藏成分居多啦。对，那我自己呢，大家应该有看过这一支，是我之前有讲过的，这一支是 Mark 27 Model 2。那它其实的话是早期 VFC 还没有在做 Moss 版本的时候的 Glock 19 Gen 4，然后去改了一个 Tax Force 的滑套套件。那这个套件本身就包含一个强化的附近簧，然后再上一个带螺牙枪管这样子，然后一个 IMR 的转接座。那我自己又改了一个一样是 Trashcon 的 Night Size 增高准座。那这个整体打起来真的算是非常有爽感，因为马瑞VFC 的 Glock 后座力真的算是蛮不错的，跟马瑞比较起来的话，相对啦，对，真的相对强啦。对，那基本上就是说，它刻字的部分会是 USA， 而不是我们平常的看到 Austria。然后呢，整体来说，它就是一个非常军规的手枪，你平常根本就看不出来，它其实是一个整体克制的一支手枪。接下来我们就请我们很久没入镜的小刘来讲一下你今天带来的2支 Glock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刘。首先呢，先讲一下前面2把都是昂贵的这个贵重的枪，终究呢，我们还是要满足大家众多消费者的心声，荷包预算问题，所以这边带来第3把是唯一的 G19 Moss 版手枪。那这一把手枪呢，它的价格应该是这4把里面最便宜的，3000块以内就能买到，真的是蛮佛的。当然，既然它平价，一定有它一些点要注意。首先，你买回来啊，它是光溜溜，毫无刻字的地方，任何你需要刻字的，这个需要再花点钱解锁 DLC。所以呢，也因为这个原因，我找了那个军需堂帮我做升级。比方说，它的附近簧拉起来，这个是已经升级过了，是强硬磅数的。接下来下一个卸弹钮，原厂在卸弹的时候是轻轻按，就会弹夹就掉下来。所以这边呢也是加强了它的磅数，不会让你轻轻松松就按一下就会掉下来。第3个就是它的扳机磅数等等，以及呢这个钢的这个外管。在这边做升级的时候呢，老板也非常贴心的帮我做了刻字，居然是 BKBD03，太有心了，超级甘心的，超级佛了。这边还是得要称赞一下军需堂的服务，真的很棒。当然，你说到唯一的枪啊，这个气化是相对只有及格的来讲，所以这边也使用了这个升级的套件，叫做强肩套件。这个名字蛮特别的呢。对，相对的特别，就是我们可能要强奸你的枪，对，它就会比较强，可能性能才会比较厉害之类的。好，回归正传，这一把这样改下来后，基本上我们在夏天或者是我们的冬天都能安稳的清空我们的弹夹，就是相对稳定，这个是蛮不错的。当然，我们还是要讲一下唯一的 G19 Moss 一些小小的地方，算是一些小缺点吧。
比方说它的外观，我们在滑套上面，当然跟这个花了钱的果然还是不太一样。这边的凹槽很明显就是为了节省模具，所以它沿用了其他版本 Gen 5的版本。这边就是可能如果你是细节控，可能要想一下。接下来就是它的一些组装品质，比方说罩门转进上面，我们在拿到的时候开了几枪使用，它的左边这个点点就喷掉，到时候我会带一些画面。在过了之后呢，我再打，换右边喷掉，所以等一下画面中我会看到左边有，右边没有。这个也是一些原厂它拿来的时候就有一些小要注意的地方。当然，便宜治百病，如果真的没有什么预算，或许唯一的 G19 Moss 会是你的好选择。下一把，当红杂志机，最近讨论热度很高的 Umarex G17 Gen 5 Moss， 居然是 Gen 5，对，时代进化了。我们来到了 G17 Gen 5，并且它是由 SRC 这个获得授权认可的，当然良好的外观刻字，以及呢这个整个摸起来的感觉，真的不再是我们以前认知的 SRC 买枪送弹夹，买弹夹送枪，买弹夹送枪之类的。整体用起来是真的还蛮不错的。以及如果我们小修的话，其实它是可以使用那个 VFC 的弹夹，这一点是真的还蛮不错的。这边是 VFC 的 G17 Moss，G17 的弹夹可以直接插上去使用，并且射击。整体如果你使用 G17是 VFC 的弹夹，性能表现还蛮不错的。整体来讲，它这一把手枪出来呢，是一把 CP 值还蛮高的这个 Moss 手枪。据我了解之后好像会出 G19 Gen 5 Moss 版本，应该在2个月内就会出来了，应该是明年的第一季的部分，或许有可能会更早，也说不定。当然就是看我们实际贩售的状况为主。那当然，我们之后如果幸运的话，或许可以搞到一支 Umarex SRC 做的 G19 Gen 5来做评测，也说不定，或许吧。好啦，4把手枪介绍完毕。大家还在那发呆？对不起，老大，对不起，错了。